全唐诗卷12868少年行四首其一，王维。新丰美酒斗十千，咸阳游侠多少年。相逢意气为君饮，戏马高楼垂柳边。全唐诗卷12868少年行四首，王维。新丰美酒斗十千，咸阳游侠多少年。相逢意气为君饮，戏马高楼垂柳边。这首诗大致的意思是，新丰美酒一斗价值10000钱，出没武陵的游侠多是少年，相逢时意气投合，为君痛饮，骏马就拴在酒楼下垂柳边。乐府诗集卷66录此四首于捷克少年场行之后，根据陈铁民、王维年谱及祖诗所反映的少年游戏精神面貌来看，这四首诗是王维早期的作品，当作于安史之乱发生之前。相逢意气为君饮，戏马高楼垂柳边。